三千乘五十九千。本期小蛙姐的惩罚是说话的时候把这位粉丝的名字带上。汉堡加鸡薯条可乐套餐。小一姐，本期我阳光依旧一万。第一个，上来就把改汉堡加鸡薯条可乐套餐。西金菇，汉堡加鸡薯条可乐套餐。星星菇，汉堡加鸡薯条可乐套餐。怎么又是西金菇？汉堡加鸡薯条可乐套餐。爆炸坚果，汉堡加鸡薯条可乐套餐。冬瓜，冬瓜 2.0， 汉堡加鸡薯条可乐套餐。好吧，牡丹花，汉堡加鸡薯条可乐套餐。玉米同手好哎，汉堡加鸡薯条可乐套餐。爆炸坚果 2.0， 汉堡加鸡薯条可乐套餐。五个冰瓜，燕子保护伞，寒冰菇。嘿嘿嘿，最后还给我送了一份大礼，向日葵。我就知道你是爱我的。呸！汉堡加鸡薯条可乐套餐。看在小蛙的面子上，本期我极限挑战，阳光三千五。哇！哇，老大你好勇哦！开玩笑，我超勇的好不好？我超勇的好不好？铁门，嘿嘿，中国铁门怕过谁？怕过投手。没事，阳光到位了。机枪可以。铁门，关犊子，西瓜子。哎，二路还有个大地，先干掉大地。雪人可以啊，换了一个冰瓜，但这黄油伤害真的吓人。偷篮车好耶，完犊子，赶紧挡一波。成了个寂寞，汉堡加鸡薯条可乐套餐。武王僵尸刚好撞到黄油头上，太倒霉了。哎，真是人生无常，大肠包小肠。哇，红眼，嘿嘿，翻身啦。现在中间只要来个武王，那我这局还是有赢的希望。不可能，汉堡加鸡薯条可乐套餐。武王僵尸，呜呼！看吧，运气这种东西我还是有的。最后两条路，来个巨人，鸭子，跳跳，海豚，海豚，气球，机枪。就这样输了，比赛结束，小蛙姐获胜。好耶好耶，下期惩罚大嘴用夹子音说话怎么样？喜欢我的话，三连支持一下吧。